一成熟可是聒噪的很呐。我那小女时时念叨着，不知贤侄你如何了呀？我怎么觉得？马一成。 城里丹朱军把门一关，继续做乌龟，还要儿郎们拿命去填，过城杀人更得诛心。城防要失守了。没想到黄某翻了半生破书，还有机会当着慷慨悲歌之士。 干什么呢？大人，我们代表百姓们过来请愿，一同守城。这城破了，我们也活不了，不如拼了！对啊，活出这条命，也许还能有条活路。跟这群狗杂碎拼了！拼了！吴明义胜过败过，但从无一人退过。王大人，咱吴明义还真是没有一个孬种。 与城池共存亡，与城池共存亡。好，同生共死，大便同生共死。